立冬后一定要吃的8道家常美食，最后一道价值100万。第一道，只要在盘子中间扣个碗，放上2只大鸡腿，几片生姜，一把红枣枸杞，上气蒸个18分钟，等鸡腿熟了夹出来，过一下冰水，肉质更鲜嫩。碗底的汤汁千万不要倒掉，这是精华。碗中加蒜末、小米辣、柠檬、香菜，少许盐，白糖提鲜，1勺生抽。好吃的关键就是倒入刚刚的鸡汁，鸡腿撕成小块，淋入调好的汤汁，抓拌均匀就可以上桌了。喜欢你就赶紧试试吧。第二道，我告诉你啊，以后梭子蟹买回来不要总是清蒸白灼了，你就试试像我这样做成椒盐的口味，真的太香太好吃了。10块1只梭子蟹，掰掉蟹壳，然后再改刀成你嘴巴大小的块。切好的梭子蟹先沾一层鸡蛋液，再裹一层生粉锁住水分，锅中油热下姜片爆香，接着下入梭子蟹，不需要油炸，全程中小火慢煎，煎至表面微微焦黄盛出备用。锅留底油下青红椒洋葱煸炒出香味，然后倒入梭子蟹，调味只需半包大厨按配方比例调好味道的蒜香椒盐粉，9块9就有5包，平时还可以用它做椒盐大虾、椒盐排骨、土豆都非常的好吃。最后撒点葱花，随便翻炒个5、6、7、8下就可以出锅了。这样做的椒盐梭子蟹，焦香美味，学会了您就给家人做起来吧。第三道，大家看好了，这是网上很火的豆腐新吃法，对面饭店卖68一份，自己在家做成本不到3块，建议收藏。准备1块比我还老个豆腐，改刀切成我嘴巴大小的块，表面先裹一层鸡蛋液，再沾一层生粉，这样可以锁住水分，煎过的豆腐吃起来会特别的香。全程开动小火慢煎，煎至5面金黄盛出备用。重点来了，空碗里打一个我昨晚下的蛋，搅拌打散。看都看到这里了，喜欢的话悄悄的帮我点个小红心支持下吧，感谢你了。锅底留油，下入青红椒洋葱丁炒出香味，然后倒入煎好的豆腐，调味只需1包蒜香椒盐粉，很多饭店大厨都在用，现在很划算，9块9有6包，还包邮到家，用它做椒盐虾、椒盐排骨都非常好吃。最后快速翻炒均匀即可出锅，这样做的椒盐豆腐焦香酥脆，比外面烧烤摊的还好吃。喜欢你也收藏做起来吧。第四道，大家注意看，把五花肉放锅里蒸一蒸，出锅就是一道逢年过节必吃的经典美食，记得收藏哦。五花肉我们这6块钱1斤，你们那卖多少？放锅里蒸20分钟，蒸到能用筷子轻松插入即可。然后用我祖传的牙签扎66个洞，抹点老抽上色，冷锅冷油，皮朝下下锅煎，扣上盖子防止溅油，煎成我这个样子，然后再切成厚片，这样吃起来才更香。碗中打入4个顺产的鸡蛋，快速打散。我每天都在认真教做菜，头都想大了好几圈，能否给个小红心鼓励一下？非常的感谢。切好的五花肉放入砂锅中，放姜片、八角、香叶、干辣椒、冰糖、1勺生抽、半勺老抽，倒入半瓶啤酒，解腻增香，适量清水没过食材，扣盖小火炖40分钟，最后撒点迷人的小葱花就可以了。这样做的五花肉软烂入味，肥而不腻，学会了你也做给家人尝尝吧。第5道，我告诉你啊，以后花菜买回家一定要试试这个花菜的新做法，焦香美味，大人小孩都爱吃。首先树上摘回来的花菜剪成小朵，加1勺盐，一定要用我家免费的自然水给它浸泡10分钟，这样可以有效的去除花菜里面的虫卵和杂质。准备一个西红柿，1个红心对您来说只是举手之劳，对我来说却能让我开心一整天。今天您就帮忙点个小星星支持一下嘛，辛苦您了。油热下入花菜，中小火炒至表面微微焦黄，加一把虾皮，调味放半袋这个大家都说好吃的蒜香椒盐粉，吃过很多家，还是他家的味道好。平时还可以做椒盐虾、椒盐土豆都非常好吃入味。现在9块9 6袋还包邮到家。最后加一把葱段和洋葱丝，大火翻炒均匀就可以出锅了，焦香美味，特别好吃。喜欢你也收藏做起来吧。第6道，我认为排骨最好吃的做法就是这道椒盐排骨了，咸香酥脆。首先剁好的排骨放葱姜、料酒、生抽，好吃的关键就是倒入半包这个蒜香椒盐粉，9块9就有4包，用它做椒盐虾、椒盐鸡翅都非常好吃。腌制20分钟，再挑取葱姜，打入1个我下的蛋，再来1勺淀粉，这样炸出来特别的酥脆。把排骨炸至熟透，另起锅把青红辣椒、洋葱炒出香味，倒入排骨，放入剩下的半包蒜香椒盐粉，翻炒入味即可出锅。这样做的排骨焦香浓郁，你也赶紧做起来吧。第7道，注意看，把豆腐装进袋子里，用东西砸一下，你即将解锁一道人间美味。做法简单又好吃，豆腐放盐、胡椒粉，接着打酸的土鸡蛋，往一个方向搅匀，倒入豆腐里面，搅拌让鸡蛋和豆腐融合，再放入蒸锅，水开上气蒸8分钟即可。另起锅下几块钱肉末。很多姐姐都喜欢安静的看视频，但她总会帮弟弟点个赞，这样的姐姐最有爱了。
把豆瓣酱炒出香味后，加1小碗清水，放盐、鸡精、生抽调味，水开咕嘟几分钟，勾上些许淀粉水，炒至粘稠即可。把肉末淋在鸡蛋豆腐上面，鲜香滑嫩，大小朋友都喜欢。你也在家里试试吧。第8道，活了40年才知道，把鸡蛋液倒进五花肉里搅一搅，不用油炸，不用烤，出锅瞬间，大人小孩都抢着吃，建议收藏。先将五花肉给它切成厚薄均匀的大片。五花肉我们这今天7块1斤，不知道你们那多少钱？放葱姜，少许白酒去腥。好吃的关键就是这个大厨调配好的蒜香椒盐粉，现在9块9就有6包，还包邮到家，很划算的。先放半包，爱干净的像我这样，左手戴上手套，抓拌均匀，腌制15分钟后，倒入1个公鸡蛋液，2勺淀粉，再次抓拌均匀。我每天都在分享做菜小技巧，记得收藏好哦，以后想吃不会做还能找到我。锅中油热，下入五花肉，中小火慢煎，家里有条件的也可以用油炸，记得多翻几次面，煎成这样2面金黄。这时候倒入剩下的半包椒盐粉，再撒上1把葱花，翻炒均匀即可出锅。这样做个椒盐五花肉，焦香酥脆，下酒又下饭，学会了人人都夸你是大厨。